我跟丹廷辉选举第一摆是我赢，先讲个清楚哈。你有赢过？就是我议员落选这摆啊，我赢900票，但是因为迄区七个内底拢查甫的，我第七名，所以爆起来。所以你跟陈廷飞相遇三次，其实这一次你是赢了。哦，对，落选迄摆吼是。我开车门可以上车啦。他是妇女保障的。是。你该是安尼。你的票数多，但是他是妇女保障。那么后来我选到这个两摆入围这个选区是什么选区呢？我甲恁报告一下，恁就了解这什么选区了哈。所以大家咧讲，我即摆选的第二选区上青青家的出闸，甲这区安南区，1996年，平明敏甲柯信良初选。60块的有无？你会记得吼？迄个初选了后，潘明敏出线，全台湾300个高雄镇，包括这新北市的这个全部，吼，拢输李登辉，多一区潘明敏无输，安南区，就你现在的选区，好的，就是我和陈廷辉这个选区嘛，吼，第二遍宋楚瑜选清掉，对着陈定南。丹定南画出台湾人400年来第一阵，所以当其时的省长宋楚瑜是秋风扫落叶，如入武林之境啊！哈哈，斩鸡切菜，哔哔啵啵，拢总赢。我感觉伊无炸起来，今仔这是唔对。唯一多一区输尔，输我丹定南，就是安南区。哦，所以这个比你现在要挑战这一区更绿诶。哦对，哦，所以讲这区的因为有这个安南区，所以因即卖台南市加一席。后改革一些，台南市国民党唯一赢的就是东区，所以这届高淑朴赢两区，就是我的北区加东区，高淑朴赢。因即马加一些，怎啊甲东区哦，行政区约东区将近19万人，怎啊甲切做两边，切做两边，一边去挖林德，一边去来挖南区。因认为伊要搁在绿色总体，坦白讲，我讲高雄那是韩流起来，和韩国如白色总体，这是。无正常的一个民主制度啦，南部等于完全无声音，所以罗水溪以南、芬林、嘉义县、嘉义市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，拢总无一个国民党的立委，一席都无。台南市五席的立委选三摆啊，单一选区选已经选三摆，15席处拢总民进党，所以。台南、高雄、屏东这些农渔民真委屈，因为啦，这是袂使怪民进党，因为民进党伊就是主张无爱和中国交流，无爱和大陆交流，无爱和大陆买卖，所以民进党这些民意代表、国会议员，因拢总无愿意替农渔民去打通路嘛。国民党执政这8年，较有一挂不分区的立委替因撑尖因线，我。身为台南市的议员而已，所以因即马讲，我过去卖往来，我卖23,000栋的往来。我一个宣布这个消息，我过去无咧讲嘛。哦，咱着做做点点啊做，啊，农民会当趁钱，互因去对接农民加趁瓜，这咱做会到。伊讲我就是卖板呐，啥物咧去中国朝圣呐，吼，农渔民。无饭人食，你讲我是安尼，我嘛吞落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若是中有趁钱，今仔这果子就卖袂多。咱是互这个通路商来跟农民讲，我带因去，你敢知影？咱这个节目做过，迄、那个往来白啊，好甲像强啊，干那种往来一年了要2000万，你甲想我，你台湾的农民看我可怜，种50家往来伫大树，了要干2000万，一担哦。啊，就是安那，因为咱的农产吼，产销这都无法度保障因，所以我今年月初我较单带因爸仔囝，我讲无你派一个代表，因后生对阮去，我互伊含这個通路相接，阮是咧牵红线咧，做唔人吼，找通路，互因过巴肚，即农民、渔民，大家感动甲流目屎，啊，你要阁继续甲我抹乌、阁抹红，我不在意，因为。我知影农民、渔民爱啥物嘛？伊敢若希望伊一年辛苦种植起来果子有通路，我加收瓜。咱是希望帮忙伊讲，你巷口若卖30，我会当甲你卖31，无嘛甲你卖30。啊，你大出咧村搬盘，无我嘛28块甲你吐掉咧。农民真清楚，阮咧做啥？
所以因和我传出嚟，安尼伊感动着，我嘛和因感动着啊。去年敢那磨刀，嘿，磨刀油啊！龙介，那想请教你一下，你这次的选区是这个画出来的这个选区？好来，那人口最多的是麻豆嘛？无西咖，迄个咖喱，咖喱，咖喱，想家里人最多，咖喱，家里人最多，超过三万的人口啦吼。咖喱差不多投票差不多，伊投了六七万啦。啊来个磨刀鲜花，嘿，鲜花，这嘛是人济，好来。啊，新市将近三万，哦，新市嘛，得要三万，系，对，安定，哦，西港这较侪，这较，哦，这人较侪就对了。新华排第二嘅，哦，新华排第二嘅，哈，哦，这些地方的，你刚才所讲的农渔民多吗？多，都遮拢是，遮拢做农，山区嘛，玉山南车南华做定就对了，哈，遮拢山区，遮山呀，哦，绿色的芒果，山呀，遮啊，哦，鸟德。哦，啊，莲雾加较少，咱加较少。新区，新区即卖有白莲雾，迄咱传统台湾的白莲雾有够水，哦，亲像叶啊同款。像即款物件优质的，都免咱个烦恼，伊卖无够。所以这次还是以农渔业为主的一个区。是啊，哦啊，三乡大来，哦大来这木瓜，哦这果子拢真济啊，真好，因为啦，伊的矿物质真优质啊，迄离溪了，迄个溪水就对了吼，起来灌溉，这公保清是台湾是安尼来的。一条专门溪对遮过，那么到甲鲜花，鲜花太牛诶！恁遮牛肉拢伫咱鲜花牛起出来。这些温体牛肉。对啊，吼、哦，现抬现送啊，现烫现食，一日的精神就一碗牛肉汤安尼尔。新市的莲雾，哦，咱安定遮后芦笋、麻、麻豆的文旦，你看迄文旦油啊，拢对阮起是安那，伊足清楚诶。我讲啊，你油啊都打要开，二月较有开，咱即马油啊打开始要结花尔。啊！你对我去要创啥？哦，你若无油啊，人我看，伊讲无，食油丸拜托的。伊是看咱的节目较对阮去的，我卡去服务处讲，伊要对阮行。伊讲阮的油啊，旧年拢倒伫溪埔，无人翕啊，无人来给阮翕啊。干那满岛的生产8500万斤啊！啊！你若苗栗啦、花莲遮，你敢知足济遐油啊，装箱因的客啊写啥？写满单文单。伊遐生产的，甲你写毛豆问题，所以即个毛豆油啊浓了，压力真大。尤其咱油啊是爱白露即个节气，起来收的油啊较好食，白露前收的油啊袂食结果今年拄好白露是九月初八，中秋节拄好九月十三，五日通买尔啦。咱若中秋你都袂阁买油啊，中秋过你哪会阁去买油啊咧？所以即8500万斤因就冒咧烧啊嘛。唔该，拜托我传去去看迄个江南果菜市场，一日卖40000吨的交易量哦，一日等于5700卡27个货柜的交易量。我传去人迄个头家讲啊，你什么物件嘛？你敢比阮的油啊较好食？你食看卖啊，食人的油啊看卖啊。台中冇油啊，我都有油啊，我想买你的油啊。咱家油啊是安尼啦吼，老长的比人较好食。新长的比伊较歹食，安尼你要安怎处理？所以咱就是混在一起卖出去啊！啊，安尼就死啊！你南澳就死啊啦！南澳都我人食着歹，讲互你骗你嘛，所以你袂使南嘛，你爱分级。所以农民真清楚，伊去看过市场，回来伊就知影要安怎做啊啦。伊你唔卖个，卖讲安尼，南民南地人创创做伙，该当新长的新长，我介绍啥物？12块哦，老长的。30块，就不同的价格去卖。你无同款，人有无同款的消费群嘛？所以引起因感觉讲，哇、哦啊！你谅解啊，你啊无咧做事，你才会对阮这遮了解。我讲我无对恁了解，我是将心比心啦。我用消费者角度，假使我是消费者，我什么介绍，我想要买到什么款的果子，然后消费者的心态。他用迄个批发者、进口商的心态，安尼我爱买啥物物件来卖我的消费者。那安尼我要买这个物件时阵，我对生产者啥物款的要求？恁今仔来看到，看了后，你都要扮演生产者的角色。生产者我就是爱做品质分类，吼啊价钱分定了后，一定的、二定的、甲三定的，你买爱好的，我有好的；买爱红的，我有红的；买爱香的，我有香的。安尼你到底你的市场还当永久，然后对方啊，互你一个长期性的订单，你就当做计划性的生产，唔免一个心肝，但不是呐，山啊开花，
文旦开花，你就心咧惊吓啊！惨啊！今年花开遮济，哦，是要收割收偌济？啊，若大起来，价钱要放伊要安怎？逐工逐工在咧烦恼，一档一档，逐档在咧烦恼。所以，若有这个订单稳定呢，包括沙白鱼，哦，即卖会当出鱼肚，了会当做鱼丸汤。安尼出来了后，将这些渔民甲农民伊真清楚，你有订单好啊，我就会当做计划性的生产，我会当安心来种植。最主要爱有人代言，阮去就对了，捌安尼啦。阮去到遐人遐结婚呢，大陆人呢，你姓谢哦？我想讲好，我雄雄气来，我讲我可以跟你拍照吗？哦，我讲你在大陆有知名度了，你把我，你认识我。哦啊！我讲的话你敢听？有啊有啊，那个有字幕啊！哦，啊就招咱翕相，所以我甲只龙溪民讲啦，讲安尼啦，恁来吼，韩国瑜伫大陆这个市场有哪有品牌？我替恁代言。我底下个答应恁呢，我讲来咱即马吼，甲咱嘉南平原种的迄个米，咱只红来米就对了吼，真正好食。红来米我炸来，咱的。人因迄个政府讲要做咱啊台湾美食节，吼台湾的美食节，啊介绍咱台湾的产品。我讲我来遐煮饭请，用啊你要煮饭创啊，卖咱的米啊，因为咱的米比因的米较好，因拢食迄个泰国米迄款吼，本了强要飞起来遐啊，咱的米吼较 Q 较巴嘴，较好食，较接近像日本的寿司啊米安尼啊，吼这个水品质较好，因会接受。啊，我来煮饭给因吼，我家己煮，我来代言。啊，恁吼，咱来烤一卡肉色，这叫做韩国路的卤肉饭。哦，安尼就卤肉饭出来。啊，因为因不要食沙白鱼啊，沙白鱼高起，咱即马甲鱼肚处起来，低温处理，快速冷冻，去到遐套起来，亲像现捞啊同款。安尼教因安那煎鱼肚，煮鱼肚汤，了后吼做迄个沙白鱼丸，安尼配鱼丸汤，肉色饭配鱼丸汤，最后配台湾的果子。往来念物食客哦，加咱这文旦安尼，这个甲摆了，啊，因的电视台会来翕，啊，因的政府吼、哦、有迄个电视台的频道翕出来，大陆的人一个城市拢两千万人诶，你像迄福州得八九百万人，一个城市有两千万、千外万诶，拢占台湾的一半较低的人口，所以若是安尼落去，啊，人因愿意提供迄个市场给咱，你看，这农渔民底下看看。伊就讲安尼，后抓阁找阮来，所以我唔是讲这个所在困难，我讲啊，卖讲偌困难的双夫，就是困难。我专门咧吐鹅啊嘛，恁拢知影嘛？山较悬，就爱有人去开路啦；海较深嘛，就爱有人过渡。我尤其身为一个启动博主，我无跳火坑，啥物跳火坑？啊，这跳落敢保死的？放心啦。人讲水不含无以敌雄鹏，树不燃无以敌君子。青梅嘛有目光在咧看啊！我阵就干那去行了，即农民渔民对我迄个亲切感，我讲啊你，较早阿妈当国民党，你较会对我安尼。对，你较早输陈廷妃遮济呢。哎，啊，去到遐个输较济。个输较济。第二选区是十四万比三万。哦，国民党甲民进党十四万比三万。十四万比三万，哦，安尼毋是更加惨。哦，你这十四万比五万，你个加添两万。哦，对，啊，所以，这个是时势咧转变。西来运转哦，马有千里之行，无人不能自往；人有冲天之志，无文不能自通。今仔就是时啊，运啊，命啊，非我之不能啊！只要认真打拼，乡亲甲咱看，我一个落去因我亲亲呢。伊讲吼，我叫你谅解先呢，是较过分啦。我大你的辈哦，啊，你这汉文，你我看你有哪有读过？哇，也比我较来。念出来比我较来，我看伊咧不听就对了吼。因咧客厅，咱做事人，咱拢有一个不听嘛吼。你教囝事事拢伫不听头前，做唔对就叫你伫不听发起。我看伊咧对人啥呐？一丁人呐、啊，忠心好主，两件事啊，读书经典呐、啊，就是讲好天的时阵做事，落雨天的时阵读册。所以农家作者歌手啊。即农夫啊，拢有学问啊，所以伊堪咱讲会下，伊就讲安尼，我带你来庙口，阿某人伫遐，哦，阿某人，即个较早听黄伟哲的，即个较早听啥物人的，偌清德的，即个听啥，我讲哎，拢听伊，啊，你带我来要创啊，无啦，你来因会下啦，
我听这句，你来，因会吓。所以乡亲是安尼啊，就是讲，咱有博落去堪伊做伙，迄个开口。地方唔是爱你哥哥在上，因若看我去，讲我歹听也坐落，米酒头啊，你嘛着含咪啉呢？哦，啊，我着去，我逐项拢会当。伊讲啊，你倒伫市内大汉的，开这你拢捌啦。我讲我唔是捌，我是听恁甲我教。哦，啊，我要替你买。要替你行销，我必须你爱教我。啊，你教我，我会谨记在心。我才有法度去大陆这个消费者，我互伊了解，这是台湾的好物件。沙巴鱼，伊讲沙巴鱼，哦，这是郑成功是南华人。我的老师就南华人，伊咧讲什么啦？哦，什么叫做沙巴？沙巴、哦、什么鱼就变成石目鱼了？啊、这南华哦，南华安平镇，这是郑成功的腔。爱讲沙巴鱼，哈、哦，所以郑成功是咧，人掠回家是咧问看迄沙巴鱼，到尾啊怎啊变沙巴鱼？哦，这是你爱看郑成功的故事讲，安尼因着这咧讲故事，因食沙巴啦就会吓。哦，原来沙巴鱼了，啊，无因讲牛奶鱼啊，哦，那牛奶鱼的合名啊，啊，你来讲沙巴鱼是安那来？什么鱼？成功鱼。哎、啊，然后迄个南华关吼，哎、就是这个腔，这。好乐话都多有这个腔，啊，所以沙巴鱼都多好麻都吧，安尼后抓去吼，沙巴啦都有通路啊。所以我是认为讲，暑假赢，尤其三卡都啦，韩国的迄天的顶礼拜拜三卡电，我是感觉足感动。我市长话你遮无用啊，你12:45啊，你也未困。我足侪朋友甲我讲，叫我爱甲你转达，你身体爱顾好，体魄啊身体未堪这三日的落晒。对不对？你安尼靠，拼市情拼到安尼，啊！只暗夜未困，伊讲无啦。我著问韩冰哦，讲啊，甲礼拜要投票，我靠还未去。哦，你看你著记唔对，我是3月16要投票，唔是礼拜要投票。哦，所以就讲安尼来，是不是来搞我做算？你当时要来？我唔敢甲请求嘛。伊讲伊要来，我定时间。我讲我未使定时间，因为我定时间吼。你譬如讲，你今仔约平秀玲，啊，你我定时间了，你唔得爱甲平秀玲拒绝，啊，你得得失人客啊，袂使，你有行程咧排，安尼啦，你定时间，我配合你来成立总部啦，吼、哦。伊讲会当安尼哦，我讲嘿，我定就你的时间，因为我定查时间也歹日的，哦，你讲你放心，古早吼，王啊，王就天王，皇帝就对啦，王若要去到遐，啥物时阵去？就是好的，迄叫做天下日，妖魔鬼怪下气就对了，拢爱退避三分。所以皇帝马上会改就对了。哦，不是，迄就是王的气，伊只要伊要来，就是好的。迄规个磁场都拢无同，气场拢无同，啊，规个人含我来吼，就对咧崩起来就对了。所以只要一定时间就好的，就唔免看你。所以我定倒一日恁就来。哦，啊，即马目前伊到底定倒一日啦？长有定啦吼，啊，我即马讲公布一下啦，公布一下啊，大家都想知道哪一天。3月24，二月二四啦，二月二四，过年过，二月二四，诶，上午吼，10:00。要订高铁票了，赶快订。有啊，10:00啊，我就二月二四，安尼我来甲办吼，办迄个成立会啊，吼，大家来。哦。安尼就是讲，伊来，唔是，我认为你来听我讲解也无意义啊。爱照你的录音，会不会出力？人好入来，高雄发大财。今嘛是会不会出力？人要好入来，台南嘛发财、哦。所以你来听我，是听台南乡亲，卖讲听家乡。哎、欸，你说台南发大财这件事情啊，难道黄伟哲不用来站台吗？哦，伊，我有甲讲，我黄伟哲你的态度就是讲，你对两岸的态度爱明显，这真清楚。因为赖清德迄个台湾独立的思想已经和大陆对台湾、台南市拍一个车啊，所以黄伟哲影响未来四年台南农渔民的生活真严重，啊是真重要的指标。所以韩国的拿来，我想我叫伊安那听农渔民，我会当会场的头前办一个农产品的卖会。你的夜市又来了。啊，农产品啊，就是拢种农产品，肉色饭哦，鱼丸汤、沙巴鱼丸汤、煎鱼肚，啊，这电视台的来翕。翕了了，大陆会看得到，咱唔免去大陆做啊啦。
咱就当台湾替因行销大陆市场。哇，因大家听到讲，哇，你安尼故乡袂歹，安尼台湾的电视大陆有哪有咧看？安尼因看到这沙巴啦，安那煎哦，啊，韩国如会要煎，袂要煎，我是唔知。那我是会要煎，鱼肚汤煎鱼肚。鱼丸汤、萝卜饭，这我拢会晓炒，炒肉色。这阮老母较早就甲我教，哦，咱台南人拢炒肉色拢一定会晓，淋一挂冰糖。哎，你隔壁也是台南人？哎，一定会啊！大诺，我都唔敢伫伊面头前想讲，你听无？因为台南这几项，这是阮的特色啦，所以阮一定会。啊，阮若做出去，镜头放上出去，啊，大陆的迄个观众朋友也看到，哎，这个好，哦，安尼真简单呐。啊，咱若空运过，伊甲咱卖。安尼，渔民都有生活会当生存啊，农民都会当收入增加啊。所以韩国如来，唔是要你唔免停食量改当选，我阿未当选，我阿个咧选，但是就会当予台南的农民、渔民先趁钱，甲高雄迄个快乐的气氛引过来台南，安尼较重要啦。